在汐止康宁街过了一四一巷，虽然有四座人行道，不过和一旁社区开放空间的通道落差太大，经常有民众跌倒，尤其当地又有公车站牌，老人家上上下下也危险。所以在接获陈情之后，议员朱亚玲服务处也前往了解，并且反映相关单位，要求尽快改善。就在过了汐止康宁街141巷，抬头望去是社区大楼，而这里则是一个开放公众通行的空间，上头还有公车站牌。虽然前几年因为考虑到行人安全，这一段也是做了人行道，不过和马路差不多的高度，造成与一旁的开放空间落差太大，经常有人在上下时跌倒。虽然在站牌这里放了一个水泥块，多了一个台阶走，比较安全，不过看着公车来，老人家赶着要搭车，这么走似乎安全性还是不够。这个人行道吼，即马吼，足侪人伫咧遮咧等车，吼啊，足侪人安尼对遮咧行吼，啊，来当帮阮创个边吼，安尼就较安全安尼。这条道路已经很破损，高低不平，行人走路很不方便，而且我们这边还有那个公车的招呼站，所以很多我们里民在那边等车，所以呢。走起来很不方便，真的很不方便。只见开放空间要接到人行道这里，因为落差太大，目前是先放了水泥充作阶梯，但不是长久之计。议员朱亚玲服务处在了解之后，也反映相关单位做改善。是建筑物里面范围里面，所以他们按法令规定，他们没办法来施作。那我想，这个条道路可以目睹。都是我们老百姓在行走，它已经是一条确确实实的人行道。公所呢，它为了保养，所以他们答应说，在很多这条高低不平或是其他可以整平的话，由公所来施作。因为要垫高人行道有困难，所以除了将损坏的人行道修缮，针对公车站比较多人上上下下的地方，则会增加固定水泥街来改善，保障安全。记者陈慧琳，汐止采访报道。